20年前，电影《妈妈再爱我一次》曾经感动过一代人。如今，根据同名电影改编的音乐剧将被搬上舞台，并由歌手周冰倩出演妈妈一角。虽然电影情节许多观众已经熟悉，但此番制作人还是很用心地将故事的时间改到当下，故事地点也改为了上海。就连那首熟悉的主题曲《世上只有妈妈好》也改编得更加感人催泪。是第一次出演音乐剧，但妈妈这个角色对周冰倩而言绝对是得心应手。她希望用自己的歌声再度给上海观众带来感动。尤其是我自己现在因为是个妈妈嘛，所以好像演起来会更有感觉，所以我自己还是很有信心，也很想把这个演好。因为我想，尤其在上海，我是作为一个上海人嘛，演首场的话，我希望能够感动每一位观众。